欢迎收看今天的阿财吃播时间。今天所为各位吃播的是罐头篇。首先介绍第一位罐头，来自于我们的浓郁 cheese， 里面添加了非常浓厚的 cheese， 以及非常新鲜的鸡肉，还有多种的营养，等待阿财去好好的探索一番。好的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介绍我们的第二位罐头了。第二位罐头是来自于我们均衡美味卤肉加蔓越莓。不要问我好不好吃，因为我没有吃过。都走。Oh yeah， 有没有看到？阿才现在眼神充满了疑惑。从来没吃过这个味道，那我们就请他吃吃看咯。在说着，耶！虽然我不爱吃水果，但是有卤肉，哇塞啦！那我们今天的吃播时间就差不多到这边结束，
期待我们下一集又带来什么厉害的罐头。